传说中的极乐净土，此刻正悄然降临。而听到这福音的每一个人，都将无比真实的收获永生的证明。这里是地球，凯文，你的目的究竟是什么？ 朋友还是敌人，选牧。无上次在门大弟子李素伤，请赐教。 不是，这一切真的值得吗？